另外一个现场来看到是苗栗的卓兰高中校园里有369阶的阶梯，结果碰上大雨，阶梯也变成了瀑布。立刻把时间交给记者朱显明为大家报道。好，但看到苗栗卓兰地区呢，2天以来都下起了豪雨，因此尤其加上了这个卓兰高中这边呢，更是位处山区的雨势显得特别的大。结果呢，校园里头的369阶的阶梯呢，竟然变成了宛如瀑布一般，可以看到水势的不断由高处呢往低处来流哦，而且呢流过这个阶梯处呢，慢慢形成一个水滴的一个瀑布呢，让学生呢都得要这个踮起脚尖穿拖鞋的才能够往上走。加上雨势越来越大，因此呢，这个阶梯呢369阶全部呢都被大水给淹没，宛如瀑布一般。来看一下现场的情况。可以看见学生上课真的是苦中作乐，一方面还要撑雨伞，一方面还得踮起脚尖呢，赤脚的走在这个学校里头的阶梯瀑布上面了。这个原本369阶这个阶梯呢，是成为这个卓兰高中一个招牌的一个校园景观之一。但是没有想到了，豪雨一下，加上靠近山区呢，整个水势呢从高处呢往低处来宣泄，369阶的阶梯呢变成了瀑布一样，让学生直呼说呢，几年来都没有看过这样子的景象了。主播。好，谢谢显明连线报道啊，真的是呢，从来都没看过这阶梯居然变成了瀑布。